我们今天竟然当观光客了，其他人我们觉得哦，我进来丢球票的还好。我为什么没什么印象啊？是因为那时候没有太热。我想说，原来那么美，挡不住太阳，挡不住你的太阳，太大了。橘哦，他们基隆的哦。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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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时候他说什么地方都不用去啦什么的，结果我们今天竟然当观光客了。我们去我们很久没有去，但是以前大学中学的时候来台湾会去的地方，就是你们以前身为香港人会来台湾观光的一些景点。对，来台北就是来这边。对对，真的，以前去北部有什么做我们都会去九份或十份这样子，结果我们今天因为刚刚我们本来其实是一整天是爬山行程，结果我们五分钟就爬完五分山了，所以今天来十分老街逛一下。不在施工我们想当观光客也不行。我觉得计划赶不上变化，结果十分老街在施工。我们常常都是那种施工的时候去某个地方，它是大坑又是。对啊，但今天没关系吧？对啊，平交道。有吊桥，有瀑布，好，出花。我们在走那个吊桥，然后下面有溪流，超漂亮的，很晃哇，我们落去了应该唔得了，但系好干净咯，啲溪水。我们到了这个眼镜洞吧，它不是十分瀑布，因为十分瀑布还要再走上去。我怕你们会掉下去哦。来哦。继续行，继续行。其他人会觉得哦，我进来丢球票就好跑。好好玩的感觉哦，很适合亲子来这样子。我们到十分瀑布了，蛮壮观的。其实我为什么没什么印象啊？是因为那时候没有太热。哇，见到彩虹添啊！哇，好靓啊！哇，好靓哦，好壮观哦。喂，现在拍照还是录影啊？录影啊！我挡不住你的太阳，太大了。久久来一次，觉得哇，好壮观哦！谢谢你们带我啦！就你们应该也谢谢我，谢谢你来基隆了。然后我们也不会来，真的，我们不会来。对啊，我就想说都来过了这样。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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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他来看你这个人。确认过眼神。他就觉得你们在嗨什么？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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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上面有一些卖伴手礼啊、食物啊的商店。你看我们看到什么？天灯啊，还有这些小天灯。即第一次嚟十分呢度放天灯嗰阵咧，都会买啲小天灯仔，跟住就派俾啲朋友啊做手信咁样。再 friend 啲嗰啲咧就大嗰啲。哇，跟住呢一个木做啊添，再 friend 啲嘅。哇，真好拍喎！你要吃东西吗？你饿了啊？
这次待了一段时间再来十分瀑布有什么感觉？我其实没什么，对这个地方没什么印象。哎、欸，我也是，我也是没什么印象。忘记了以前，对，一定有来过，但是我就是可能只是拍照，以前也没有拍 vlog。我想说，原来那么美。以后我忘记了就拍，就看影片。其实这也是你频道的宗旨啊，就是记录你的生活。去过哪里？这个频道影片就可以看得出来。基隆站。真的，北部如果没下雨，其实也蛮多地方可以去玩。没错，天气又好，重点是天气好。旅游观光局哦，他们基隆的哦，在那里给人留，赞哦。我哋而家要去食饭啦，下周要翻去台中啦。快乐的时间总是都过得特别快，又到了时候说拜拜。我哋听唔明吗？快乐嘅时间过得特别快，啊，系时候讲拜拜。讲拜拜。广告时间，最近我收到有乐芬的这一台 UV 无线吸尘洗地机，我想说有了它之后，我几乎每一天都在打扫家里，家里变得非常干净的。那现在先简单介绍一下它，它主打扫地、吸尘、拖地、UV 杀菌四合一，就是说这台机器经过的地方就已经完成这四个步骤了，非常的方便。除了有干湿分离的污水箱设计，还有双水箱设计，这个呢就是污水箱，这个是清水箱，而清水箱呢就是有750ml 的容量，我个人觉得非常足够。机器的下方呢还有 UVC 紫外光杀菌，哇，听起来就非常的厉害，在现在疫情严峻的时期更需要这个功能。连续可以使用30分钟，买洗地机的时候呢会附送充电座，那其实机器呢不用充电座就可以独立直立，完全不需要靠墙，非常的厉害。而机器上面呢还有 LED 显示荧幕，按机器上方这个按钮就会开启自动清洁的功能，就是说这台机器会自己帮自己洗澡。那其实我用了一个礼拜左右，我觉得它的设计蛮人性化的，也蛮好上手。现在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用后感，还有我喜欢它的地方。先讲优点，第一个呢就是多功能合一，我觉得很方便，而且很省时间。打扫家里不需要在什么扫地拖地分开来，那么耗费时间跟力气。第二个呢是我觉得它吸力蛮强的，基本上一经过脏脏的地方就可以吸干净，不用再来回吸尘。对于一些大平数的家庭一定会用起来更有感，因为打扫起来更轻松。然后第三个我最喜欢的一定要说到它的自动清洗功能，使用完之后不用再多花时间清理，也不用弄脏手，超方便的。因为平常用的一般扫地机器人或者是洗地机，你还要更换那个集成袋，还要清洗那个抹布，比较麻烦一点啦。第四个我最喜欢它的地方呢，就是它可以直接独立站在地上，完全不需要靠墙，我觉得这个非常的方便。因为有时候你打扫到一半，然后电话响，有没有？你听电话之前哦，你还要先把它放在充电座，然后才去听电话，我觉得这个好麻烦。但现在有了这台机器呢，你要听电话，你就让它在那边，然后听完电话继续打扫。我觉得这个对于我来说已经很有感了。如果你的家庭是更大坪数的话，一定会更有感。所以用了一个礼拜，我自己是蛮喜欢，觉得它蛮好用，蛮科技的。但是我觉得它唯一一个缺点就是它蛮重的。指南主机本来就有 4.7K 了，如果你加这个清水箱的话，可能会有 5K。幸好它的吸力够强，就可能你整个屋子走一遍就可以了，不然真的打扫起来蛮累的。但如果对这一台 UV 无线吸尘洗地机有兴趣的话呢，我会把它的资讯放在下面的资讯栏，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去购买哦。那这个影片就差不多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 Let's have a good day. No matter if it's rainy day. 看电影刷个飞，咖啡厅喝 latte， 与你夜黑再早起 good day。